今年台湾灯会办伫咧桃园，这2天天气好，拜六礼拜有260万人去看灯会。不过人伤济啊，机场坐温是塌塌甜，民众是困到袂顶袂当，甚至有人是赶袂赴去机场坐回轮机。人多的话可以往这边走，这边也可以进站，要进站的就往这里也可以，往手指的方向也可以进站。 工作人员徛几排，看到游客花紧随引导人潮，一切追求更高准。2025年台湾灯会伫桃园开办，为 A18、A19 两个场地串联。第一个礼拜日，就算是天气蒙，为下到的一日人潮。对，昨天晚上好像蛮多人的，不要那么挤啊。然后现在附近晃晃看看，然后晚上天黑的时候灯亮了再过去看一下这样。本来想说有考虑要不要来，可是我想说难得，今天看起来还好。 可能有早一点来啦，所以等一下要赶快回去。不少民众提早到场，工作人员也神经病案，都因为前一暗，那人太满，线场也踢到。今仔记者出站至少半点钟起跳，甚至旅客赶袂到班机，市府在紧急应变，协调增加机场排班客场车，机动调度客运转接车到第2航站，出境旅客会设置机制优先通道，专人引导协助。 现场也提供绿色通道，同时有工作人员举牌哦，大家都可以随时呼唤工作人员，告诉他们要前往机场，他们就会协助旅客来前往机场哦，顺利来乘车。机场这份实施4大改善措施，增派现场所到人力，为原先250人增加到270人，每点钟增加8个加班车，平均7.5分钟都有一班车来去，出入站简化，东门定开。另外，也有12点了后，各开2个转接路线。 昨天已经破了机场捷运单日最高的运量，来到27万多人。哦，那这个比整个跨年加演唱会活动的人潮还要更多。今天看起来到目前为止，整个疏运活动哦，就看比昨天更顺畅了。记者分析，16中道经过改善交通状况已经有好起来。台湾灯会也和记者苏文真出车处，创史上上悬，各界严加疏忽。高市新闻采访报道。